今年的首对大熊猫双胞胎成长状况良好，目前这对熊猫宝宝已经100多天了，并在新家里健康的成长着。通过网络票选，他们还有了两个好听的名字，平平和安安。这对龙凤胎是在512地震期间出生的，当时卧龙大熊猫研究中心受到了严重的破坏，包括6只受孕大熊猫在内的53只大熊猫被转移到了雅安避风峡基地。7月6号，大熊猫蝈蝈在那里顺利产下了这对双胞胎。今年以来，研究中心繁殖成活的13只熊猫幼崽都身体健康，成长状况良好。这对龙凤胎是在512地震期间出生的，当时